怀疑自己这么难坚持更新了一段时间，真的是要停更吗？真的不会觉得很可惜吗？可是现在我回头一想，那段时间因为我在适应这新工作，身心都是很疲倦的。假如我一直这样逼着自己做更多的东西也对我自己健康很不好。就算赚多钱也没有用啊。我们在广东话里面这个叫做有錢冇命享。所以呢，就打算停更了，当生活比较好的时候再重新出发。